公的吗？就算你每天爸爸妈妈忙骗，没有，这种就错了。因为知道吗？嘉义爸出来开记者会说，我会帮这些学生争取从轻。他说，毕竟这些学生他很有感情，还这个我的居家的时间过正家。生活原料，接下来再往后。然后那时候很多人也觉得说要看得比较重啊，对不对？啊，结果后来呢？这刑期都是跟着社会气氛的等。对，而且在那说这话实在太讲实了，因为他说呢，你去公站行政院早就有预谋啊。这个路哦，你看包括马英九出来恭维哦，他们都会一直告诉你说学生是违法的。